哦，这个玩具真舒压耶。马修，我不要啊。啊，哼，跟我来。蛋妈，哇哦，你还真重哎。妈，我怕高啦，放我下来。我好像得了疝气了，我都要做什么呢？我要帮你做超美味零食。首先呢，需要一些饼干，把它们给放到搅拌机里面，然后打一下。哇哦，你看，得打得很细哦。我拿碗来了，谢啦，宝贝儿。好咯，把它给倒到碗里面。那接着呢？加上一点食用色素，用绿色的色素，就不需要了。现在呢，来混一混。哇哦，超神奇的耶！还没呢，挤压的时候感觉才棒哦。这真的是我见过最棒的东西啦。然后呢，做出各种颜色的，你觉得呢？马修，他人呢？马修，你在干嘛呢？不是你看到的这样。我说了什么？不准吃玩具。试试这个吧。真美，谢了妈妈。真好奇味道怎么样？真不错哎，还能做出各种形状。拿出我的饼干切割器，超好玩的啦！真高兴你喜欢，宝贝。啊，真累啊，今天。啊，门关不起来，这怎么了？啊，原来问题在这儿了。你对熊熊做了什么？我要告诉妈咪。注意你的玩具放哪儿啊？玩具是惹到你了吗？什么鬼啊？到处都是玩具。算了算了算了，我捡一下吧。糟糕，米奇，米奇，小心呐！不！拜托别出事啊，他老妈会抓狂的。米奇，糟糕，不会吧？你做了什么？小熊，你干嘛这样啦？没事的啦，玩具又没有生命。我是说我可以修好它的哦。我只需要这个可爱的小家伙，把它给套在门边，这样子关门的时候就可以留下空隙了。那我们来试试看吧。来喽，做得好，爸爸。同时啊，我们来修泰迪熊吧，我压力山大到崩溃了我。哎呦，我是说踩不动了。你最好修好，你不然就完蛋了。这萝卜真不错吃。他们呢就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。晚安啊，米奇，做个美梦啊。晚安，爹地，真棒的故事。下回爹地是你吗？我就知道家里闹鬼了。哎呦，讨厌呢。有人在下面吗？没有。什么鬼啊？爸爸，怎么了，宝贝儿？有怪兽在床底下，我看到了啦。怪兽，我看看啊。下面什么都没有啊。没有吗？你确定？但是我有看到哎。我知道了，我们需要的是怪兽喷雾。看我拿出喷雾瓶，在上面粘个眼睛，还需要很多才可以。然后呢，选标签，哎，这样子呢就解决了。哇哦，谢了，爸爸，这正是我需要的。好了，晚安啊，宝贝儿。我准备好对付怪兽了，喷雾在手，我才不怕呢。这是什么鬼声音啊？弄得我整晚睡不着觉。啊，是你，看我报仇啊！你别想，退后，慢慢来啊！让我看看你的手，看招！妈咪！站住，别动！你可以听我解释吗？快喷它！我融化了，我融化了！哎呀妈呀，这个世界真恐怖啊！哎，这真耳熟哎，
专心点，爸爸，继续。我是哪里惹到你了吗？住手，够了，我不行啦，我受不了了，我先闪啦。我可没料到这个，但真有用哎。这里面到底有什么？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啊，这可以避免你吃的到处都是啊。来，你的燕麦粥，谢谢妈咪。嗯，看起来真美味。终于能看电视了。哦，我的最爱，超赞的啦！真有趣。嗯，我有了，要不要吃一点呢，机器人？马修，住手！不行，不可以喂机器人。你毁了我的乐趣啦，我什么都不能做。哦，或许我可以喂植物，怎么样啊？哦，这节目实在是太吸睛了。看我让小树变成大树一样，关那机器人。嘿，你有看到吗？哦，苍蝇啊。嘿，妈咪。啊，你到底干了什么？瞧这团乱的，住手啊你。挺美的耶。给我放下，马修。哇，到处都是了啦，求你了，拜托。啊？你瞧。Hello， 欢迎回到节目啊！准备这个节目弄得我们都饿了，幸好我有备而来啊！开动吧，来喽！嘿，我的最爱！哦，糟糕，我真笨手笨脚！哦，糟糕，超乱的呀！你得要把它给清干净。这个场景眼熟嘛？那么你绝对得要用这个免剑碗。还真花俏哎！不管你怎么样翻转扭，都不会洒出来哦。试试看吧。哇哦，超有用的耶，这些发明真厉害。哎，科技很棒吧。等等，我们在干嘛呢？瞧这个舞步。哎，千万不要错过，赶快买哦。哇哦，你有看到吗？就像生活的未来呢。这给了我一个点子，你的碗接一下。首先呢，把胶水给涂在碗底，不用太多，一小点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在胶水上面放个吸盘，接着另外一边也照做，还需要再一个，这应该行，来试试看吧。把它给按在桌上，哎，超稳的呢，似乎是挺挑战的，加油啊！哎呀，我可以看电视喽。哦，他真帅耶！机会来了，我要把碗翻过来。啊，粘住了，动都不动啊！可恶，人！好吧，只好乖乖吃燕麦粥了。哇哦，你有看到吗？我真讨厌燕麦粥，我马上回来。他人跑哪儿去了？马修，我回来啊！哦，是燕麦粥吗？是我的，都是我的，怎么回事？完全动不了哎，我真弱。好吧，我只好把桌子给一起带走了，没关系的。这汤真香，味道也超赞的。好不舒服啊！啊，这什么鬼啊？吓死宝宝了都！这认真的吗？我最好看看马修了。你还好吗，宝贝儿？我感冒了。你在发烧哎，好好休息啊。好啊，妈咪。哎呦喂啊，这真恶心，我都要吐了我。哎呀，抱歉了，妈咪。够了，你得要吃点药，这可以让你舒服一点。一汤匙的这个就可以让你恢复健康了。我不想吃。不想，但是你得要吃药啊，肯定有什么办法的。等等，我可以用这个，这正是我需要的。把热水机里面的水瓶给拿出来，然后把药水给倒进去，装好装满哦，再一点点，哎，完美。然后把它给装回去，确保要拧紧啊。拿出杯子来，放在饮水机的底下。哎，马修啊，你瞧这是什么呢？想试试看吗？你会喜欢的哦。哦，看起来真酷哎。是的，按压下去，把杯子给装满。
应该好了，我要喝了。真刺激，带着果香回甘呐、啊！哇哦，感觉好多了，哟吼！啊，你真是个乖孩子。等等，去！糟糕，我被你给传染了啦！怎么会这样？我先闪了哈。幸好我有自己的药水，还有妈咪专用杯，所谓有备无患嘛。来吧，真美味耶！这才对嘛，感觉好多了呢，真差一点呢、啊。呜呜 ，Hello， 狗狗先生，哈啾，鼻屎，有人说鼻屎吗？Daddy， 你在干嘛？有点暖呢、啊，得做什么来？啊哈，幸好我有急救箱呢，来看看哈、啊，有什么呢？天哪，怎么回事啊？还不需要这个啦。咳嗽糖浆。哈哈，我可真喜欢这个呢。正需要这个。啊，艾丽，他人呢？哈哈，他找不到我的。我只想帮你量量体温啦。想都别想了 ，Daddy。艾丽，给我回来。这不是游戏，不要蠢了啦！等等，我有了！哈哈，这肯定行！看招！这什么？他完全不知道呢。来看看你的体温喽！啊，原来是假警报啊！可以回来看书喽！啊？糟糕，还真严重哎！你还好吗，宝贝儿？我的冰淇淋真冰，瞧，真好吃呢。真的是挺酷的。啊，这个笑话有够冷的。瞧这些玩具，超好伸展，超有弹性的，真好玩，真活力满满啊！真是太晚发现了。我可以玩这个玩一整天呢，哈哈，快看，哇哦，赞呢！不知道我能不能做出大管子，来做做看吧，来哦，稳点啊，我知道，幸好我有毒食物，啊，真简单，这什么啊？这哪来的 ？Hello， 似乎一整个没尽头哎。好，我准备好了，该给马修一个零食了。出发吧，这真令人兴奋。哎，那什么声音啊？哇哦，糖果！这神秘管子超赞的，他拿到了，很好。还有更多要送过去呢，这个漏斗可以加个速，希望他饿了，真好吃，希望还有更多。哎，这什么啊？好像能看到什么耶？哟吼，瞧这些糖果，今天也太幸运了，马修有糖果，能不能给我一点呢？真美味。把房子放在这里，得去拿个车子。嘿，诺亚，这似乎很好玩哎。嘿，妈咪，想玩吗？当然，我就坐在这儿吧。哦不，妈咪，我的房子。这个声音可不太妙哎。不，是意外了，但是我可以帮它升级一下。哦，这个 3D 笔会很有用哦。需要紧急居家修理吗？看我们的，先来画一间房子，然后呢用 3D 笔把它填满，图画就像是模板一样，画出长长的线，填满整个屋顶，让线紧密连接，哎，不要留空哦。完成了以后来画门吧，每个房子都需要窗户，记得画在线里面哦。
接着是墙壁，用不同的颜色来画，画在窗户和门的周围，画出纸上的房子，来造房子喽。但不需要用水泥了，用 3D 笔把它给粘起来，确保有四座墙，以免这座房子垮掉了。把墙给造好以后，把房子给翻过来，然后把屋顶给粘起来，放在房子上面。新屋完成了，乔诺亚，我有东西给你，新房子，还有个花园呢。哇哦，等等，我得拿娃娃来。他看起来很开心呢，他似乎很喜欢呢。文典，我可以的。哇哦，我站起来了耶，那个弹弹乐是我的喽。它真美耶，也超近呢、啊。哇哦，哦，宝贝，不用担心，瞧这个是什么，稳着，这可以保护你啊，拜拜肿包跟淤青。哇哦，我超无敌的，而且还超 Q 弹的，感觉真好玩，一点都不痛。哦哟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成功喽！现在可以拿弹弹乐啦，超值得的。我来喽，很好，宝贝，继续啊，谢了妈咪。啊啊！啊，真吵哎！安静点了，我醒了啦！啊，终于啊！啊，可恶！哎，不要又来了啦！安静啊！哎，回来呀你！你犯了个大错，我会逮到你的！人，就跟你讲，你没有路可以逃的啦！逮到你喽！啊，什么鬼啊？终于啊，我现在在哪啊？马修，哎，那状况怎么样呢？睡衣不错啊，真尴尬哎，都你的错啦。这里似乎是个扎营的好地点呢，真完美，妈咪。哦，我差点忘了，它又蓬又软哦，得来架帐篷了。啊，这比我想象的还要难呢。哎，等等，不是这样，这个放在哪？哦，真挫折哎。怎么啦？我来帮忙。就像这样，瞧，这个插在这边，把帐篷绑到架子上。你怎么做到的？超赞的耶！哎，妈咪，你肯定肚子饿了，我来准备点吃的哈。哦，味道真香呢，得加点热水，就这么简单，把它给倒在面上面，然后呢，等一等啊。史黛西，晚餐。史黛西，他人呢？史黛西，他不会跑多远吧？史黛西，这可不好玩呢。你在帐篷底下吗？哦，我开始担心了。史黛西，回来啊！史黛西，你在哪呢？哦，我希望我没走丢。不，他不在这儿呢。妈，救命啊！史黛西，你还好吗？你贵姓啊？哎，你好啊。咱们离开吧。哦，差一点呐。超痛的哦，看起来真痛哎，做点什么啦，妈咪？等等，可以用这个，那个蓝色怪东西掉的，这可以把碎片吸出来，把它给放在上面，吸出来。哇哦，超神奇的耶，真的有用哎。我有了，我总是想要有个风唇，希望这个有用。妈，这不太好吧？哦，我真像卡戴珊呢，
好，来开动吧，真期待呢。你的父母亲为你做过什么好事呢？留个言告诉我们吧。记得跟你的朋友分享这部影片，也不要忘了订阅本频道，以观看更多相似的精彩影片哦。